妹儿会后。今天不串老公了，给他个惊喜。当老公碗里一会，他看见了，肯定特别高兴。你别笑。行过小周天，念着家之绝，贫道我本是龙虎山，得了道的小神仙。退过九十度，姐儿，我不饿，一会儿吃西瓜得了。啊，今天还好吃，快吃得了。刚才我都看见了，还当天到呢，傻子才会上纸当。上下这五千年，今天你拜过三清祖，开始吧，你知道了吧？快歇着去吧，一会儿我刷碗。小到我走南又闯，修行在天地间。这啥呀？这是来到贵宝地，大哥，懵了吧？